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从零开始掌握资料库与 AI 工具的系列课程。今天要讲的主题是引文资料库的进阶应用。从零开始掌握资料库与 AI 工具系列课程由华裔数位主办。在引文资料库的应用前，我们有一系列的课程，会和你分享找资料、筛选资料的工具与技巧。AI 时代中可以如何搭配 AI 运用，原创性议题与资讯，图书馆电子书与学习资源的介绍等等不同情境下你可以运用的工作与技巧。完成所有课程可以申请完课证明哦。回到今天的主题，在开始讨论应用之前，要先定义一下什么是引文资料库。跟一般大家最熟悉的全文资料库或是书目索引资料库不一样，引文资料库是专门收录与分析学术文献间引用关系的工具，专注于学术影响力以及建立不同文献、作者、主题之间互相连结的学术网络。透过引文资料库，使用者可以去追踪知识的发展脉络，发现某一个研究主题的核心文献和重要的贡献者，甚至透过这些关系去了解不同学科之间的交叉影响。这种工具不仅适合研究者用来进行文献回顾和学术影响力的分析，也对学生、图书馆员以及机构决策者在探索研究趋势、评估研究成果或是建立合作关系的时候，可以提供很重要的支持。从单篇文献的角度切入，全文资料库最重要的资讯是文章书目资料，因为这些讯息可以协助研究者找到需求的文献。但引文资料库最重要的资讯则是来源文献与参考文献的关系。除了书目资料和文章的关系外，更需要知道谁引用了我又引用了谁。如果以图像化的概念来呈现，就是要建立像这样的一个由文献、作者、研究主题等等不同类型节点所构成的一张知识图谱网络。接下来我们就以华裔所建制的 ACI 为例，来介绍一个引文资料库中通常可以看到哪些不同的模组，以及可以透过这些不同的切入角度看到什么样的参考资讯。以产业中大家熟知的引文资料库，包含 Web of Science 以及 Scopus 来说，一定会有这5个重要的分析力度：文献、期刊、学门、机构与著者。这5个力度的资料会彼此交织，建立出上一页大家所看到的知识图谱网络。而后我们就可以在这张网络图之上进行各种交叉分析与统计。第一个力度是文章，也就是一篇学术文献本身。从文章的力度切入，引文资料库能够让你清楚地看到一篇文章的引用次数、影响力和学术网络。这在研究流程中能够帮助你快速地找到相关文献，识别研究焦点，并且提升文献回顾的效率。在查找文章时，可以将查找范围区分为来源文献与参考文献。会做这样的区分，是因为每个引文资料库都有其定义的收录范围。将资料库中的来源文献锁定在稳定出刊、体例完整、具学术性、影响力高的出版品，而参考文献则是来自所有来源文献的参文条目，其覆盖范围会更加广泛，但是相对的也比较无法保证资料的含金量。一般来说，来源文献因为是受到筛选整理的内容，收录资讯会更加完整，可以用不同的栏位进行查询，也会是比较推荐大家入手的模式。查询出来的结果会依照被引用次数由高到低排列，帮助快速判别高影响力的研究成果有哪些。当然，我们也可以利用筛选功能去设定出版年、出版品、学门、指标、语言或是出版地区等等的不同条件来收束查询的范围。
除了看被引用次数找重要文献之外，可以在页面的右上角找到2个非常重要的功能：结果分析和引文概览。前面提到引文资料库能够在5个重要的力度之间做交叉统计，结果分析功能就是实现跨力度的一个重要工具。对于任何一次的查询结果，我们都可以启动结果分析，在查询结果的范围之内，进一步去看不同力度的统计结果。左边页签的项目很多，大家之后可以自己玩玩看。我这边先举一个例子。当我搜寻了管理这个关键词，点选结果分析，再点选左侧的出版品分析之后，这时资料库就会帮我快速统计与管理这个主题相关的文献主要都投稿在哪些期刊，以及在这些期刊中被引用的状况如何。或是同样的关键词，我们改点选著者分析，这时就可以看到在这个管理相关的领域中，有哪些著者是最高生产力或是最高影响力的。除了结果分析之外，引文概览也是很常见的一项服务。如果对应在英文引文资料库的话，近似于 Scopus 资料库的 Citation Overview 功能。那透过引文概览，可以看到文献在近10年间的被引用状况。从这个被引用的数据变化，能够帮助我们了解一个主题在学术界的发展状况。比如说，从被引用数量的曲线，我们能够很简单初步的判断这个主题是冉冉上升，或是已经迈入发展的末期。在文献力度的最后，有一个不得不提的功能，叫做汇出。其实对一个资料库来说，能够提供给使用者的，一定会是比较重要且常用的分析项目，不太可能100%满足到所有不同类型的分析需求。所以，如果觉得引文资料库中的分析功能都太死板，自由度不够的时候，很多研究者也会直接选择汇出自己需要的原始资料，再自行利用书目分析工具去进行加工。基本上各家引文资料库的汇出资料都会有一个固定的格式，方便机器做读取。比如说像 ACI 跟 WOS 就是采用了同一种格式。那汇出后，大家可以再搭配 Gephi、Voltsviewer、SciSpace 等免费的工具去做更细致的视觉化呈现，或者是更复杂的分析。再来，我们进入到第2个力度，期刊。这应该也是在大家印象中引文资料库最常被使用的一个部分。从期刊的力度切入，引文资料库可以帮助我们了解一本出版品的学术影响力、引用指标、热门文章以及研究趋势。这在整个研究流程中能够帮助使用者去选择好的投稿期刊，以及评估一本期刊的学术地位，以提升研究成果的曝光率。在期刊模组的查询设计上，通常以刊名、ISIN、出版单位为搜寻的主要条件，希望协助研究者找到特定的期刊。当然，我们也可以透过学门模组去浏览整个学门中的所有出版品，这部分在后面第3力度学门的时候会介绍到。锁定一本期刊后，引文资料库可以协助你迅速找到与期刊有关的各种统计数据，包含每个卷期的平均篇数、被引用次数、平均被引用次数、5年影响系数等等。当然也可以透过切换左侧页签中的不同分析面向，去看到期刊在一个学门中的表现，关注的主要议题以及重要投稿者来源等等。几个我们会建议大家可以优先关注的地方。第一个是学门趋势，透过单本期刊与整个学门所有期刊的平均数值去做比较，我们可以看到这本期刊与其他同样学门中的出版品比较起来，影响力如何。当然也可以透过整个时间线的变化，去看到这本期刊或是整个学门的发展情形。第2个是其他指标的页签。
因为其实衡量一本期刊的指标种类真的非常多，那每个领域常用的参考值也不同，所以如果在期刊首页的5年影响系数对你来说还不够完整，建议大家可以点进其他指标去寻找更多的可能性。比如说，如果你的研究领域很重视即时性，主要都在谈论一些很新颖与时事紧密相关的议题，那你可能可以去参考立即引用率的数据，了解这本期刊它在当年度的被引用状况是怎么样的。或是自我引用率，如果一本期刊的自我引用率比较高，那可能代表它谈论的主题比较具有延续性，那也可能相对来说会比较具有封闭性。那这些资讯都可以帮助研究者去判断这本期刊是不是符合你对投稿标的的一个期望。第3个是期刊著者的页签，记录这本期刊的主要投稿者都是谁，他们投稿的文献数量、被引用次数以及所属机构。这个资讯其实也是很重要的一个参考点。其实很多时候领域中的影响力不能够单纯的只用数据判断，人也非常关键。那透过了解一本期刊的投稿者来源，可以更好的协助我们去了解这整本期刊在发展领域、在研究领域中的定位。看完期刊，第3个力度是学门。从学门的力度切入，引文资料库能够协助大家去了解特定学门中的研究趋势、核心期刊、影响力最大的研究者及关键主题。那这在整个研究流程里面，有助于我们去掌握学门的全貌，规划研究方向，并且找到相关领域的合作伙伴，为研究提供更清晰的方向与支撑。每个引文资料库都会有对应的学门分类机制，可以借此了解整个资料库的收录范围，并探讨希望了解的学科。像 ACI 目前就是以人社为主，参照科技部期刊学门做区分，另外扩充至中医、护理、工程等中文期刊发表的重要学科。在确定你想了解的学门之后，点选学门名称就可以进到详细的资讯页咯。在学门力度中，会有这个学门的收录文章篇数、被引用次数、自我引用率、中文引用率以及期刊总数，也有百年度的资料可以参考。除了这些基础的统计数据，当然我们也可以切换左侧的功能页签，到领域研究热点，用关键字云图的方式，直观了解有哪些热门的研究议题。学门收录期刊，看完整的学门收录期刊列表，参考文献分析，分析学门中使用的参考文献类别，比如大多是引用期刊、书籍还是学位论文，以及最后 Top 10的作者和机构，会罗列出学门中被引用数最高的10位作者以及10大机构。如果想要了解的学门资讯是在这一个学门中收录了哪些期刊，那我们也可以选择直接点选学门旁边的期刊总数数字连结。这个时候就会进入到期刊查询结果的页面，可以在这个页面中利用搜寻框以及后分类等功能，更精准地筛选出符合不同条件的期刊。也可以利用5年影响系数的按钮来快速阅览这本期刊的 IF 值以及领域排序。第4个力度是机构。从机构的力度切入，引文资料库可以让你看到机构的学术产出、影响力、主要研究领域以及其合作网络。如果你是研究者，这将有助于选择合作的机构。如果作为营运研究机构的角度，引文资料库也可以为你的发展规划和资源整合提供重要的参考。那到底什么时候会需要查询一间研究机构的引文数据呢？如果你想要申请研究所，想要找合作单位，或是想要申请一份研究工作，
其实都可以利用引文资料库来作为判断某间单位的研究能量或是研究方向的参考。在选定任何一个机构之后，我们同样可以利用左侧的功能列来切换机构影响力数据的不同面向。在总体指标中可以看到一间机构的产出篇数、被引用次数、机构权威著者数量以及 H-index 等常用数据。其中点选有超连结的蓝色数字，就可以以这些文献为基础，进入文献查询结果页，开启结果分析和引文概览功能，去做更多的分析与应用。在学门分析中，则可以从发表文献和作者的数量以及被引用次数，去观察机构的侧重发展领域或是它的优势领域在哪里。在合作分析中，会依照这个机构和其他单位的合作状况，整理出发表文献数量以及被引用次数。我们可以借此了解一间单位与其他不同单位所共同发表出来成果的影响力。这项分析功能的使用受众会更偏向于机构研究者一些，可以用来参考，协助判断研究机构之间的竞合关系。再来，点选期刊产出的页签，可以看所有由该单位所出版的期刊。那这边会有所属学门以及这本期刊被哪些指标所收录的标记。点选著者贡献，可以看到以该单位名义发表文献所有研究者的全控记录。此时我们也可以选择任何一位著者的姓名，进入该研究者的全控资料页面，看更多以作者为力度的分析数据。最后的 Top 10 功能则是可以看到全部机构发表的文献中被引用数最高的10篇 highly cited 著作。最后一个分析力度是作者。从作者的力度切入，引文资料库可以让你看到作者的研究成果、引用情况、研究领域以及合作网络。在研究的流程中，这将会有助于发现潜在的合作伙伴，确认领域内的专家或导师，并快速掌握他们的学术影响力及最新研究方向。一样先来看查询的功能。除了查询作者的姓名与 ORCID， 也可以加上所属机构的限制查询条件，来帮我们收束查询的范围。另外要提醒的是，虽然 ORCID 的使用目前在台湾没有那么普遍，但是如果我们是要去 Scopus 或是 WOS 的资料库中寻找其他国家的著者，那利用 ORCID 的号码将可以节省很多重名带来的困扰。在作者总体指标的页面中，可以透过长条图以及折线图，看到作者历年的发表以及被引用状况。也可以利用下方表格找到完整的对应资讯。同样利用左侧页签来切换分析的切入点。在期刊产出的功能中，我们会将作者的所有产出文献依照投稿期刊进行分类，统计其文献数量以及被引用次数。点选学门分析，可以看到作者将作品发表到不同领域的分布状况。合作分析则分为2类，合作作者以及合作机构。一类是单纯统计合著者有哪些人，发表的文献数量、被引用数等等。另一类则是将合著者依照所属单位进行归类，统计这位作者与不同机构之间的合作状态。这个分析项目看起来很单纯，但其实有非常重要的意义，尤其是当研究机构在聘任人员时，除了学术表现，往往也会很重视学者能够带来的学术人脉。而过往的合作经验，就是客观上可以作为参考数据的指标之一。相关著者的功能分为引用及被引用关系2类，分别列出了这位作者引用过的人以及引用过他的人。
所以如果你对一位研究者的研究主题很感兴趣，那么我们可以将其视为一种延伸阅读的管道。最后的研究重点功能和前面的结果分析很类似，我们会针对该名作者发表的所有论文做关键字的提取，并且透过视觉化的方式来呈现，帮助使用者能够快速了解他的研究方向与重心。讲完5个不同的力度，相信大家一定会发现，其实不管从哪一种角度切入，最后都必定会与其他的力度交叉影响，来协助我们做资讯的判读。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综合以上所有看到的功能，试试看如何利用引文资料库完成一个找人、找期刊、找主题的情境模拟任务。情境模拟任务卡1：寻找指导老师之旅。这个任务的名称叫做找到命定的导师。故事的背景呢，是身为一名热血沸腾的研究生，或是一名即将申请研究所的新生，对未来的学术生涯你肯定充满期待。然而，选择一位适合的指导老师是成功的关键。你的目标要找到一位与你研究兴趣契合、指导风格合适，并愿意带领你探索学术领域的导师。我们要完成的目标有3个。第一个是确定研究主题或兴趣方向。第二个是锁定3到5位可能的指导老师。第三个，我们要深入了解他们的研究专长，建立第一印象，并撰写一封吸引注意力的初次联络信。任务执行的道路上，我们要怎么应用引用文献资料库呢？首先，在探索阶段，可以使用引文资料库，输入你有兴趣的关键词来搜寻相关研究领域的学者。大家还记得怎么做吗？在文献模组中，选择来源文献查询，输入关键词离岸风电，按下查询按钮。接着，我们就可以在查询结果中启用结果分析功能，并且利用著者分析的页签，快速找到与离岸风电主题相关的高产或是高影响力学者清单了。找到学者清单之后，还需要筛选出你心目中的导师。这时候，我们可以点选每一位学者的姓名，进入作者模组，透过总体指标功能，了解每一位老师的发表与被引用状况。更重要的是，利用研究重点功能，看看老师的近期研究主题和研究重心是否符合你的学术发展目标。最后进入行动阶段，一封好的邀请信一定建立在你对研究者的具体观察之上。恭喜你有了对老师作品的深入了解，我们就可以发起行动，撰写一封个性化的电子邮件了。向老师介绍自己，为什么对他的研究感兴趣，甚至可以进一步提出具体想要研究的问题，或是询问与老师合作的可能性了。但找到一位志同道合的指导老师，只是研究生涯的开始。接着，让我们进入情境模拟任务卡2：凝聚灵感，开启论文之路。这个任务的名称叫做构建论文主题的奇幻拼图。故事的背景，你是一名研究生，你的脑海中充满了模糊的想法与无限的可能性。但是现在，你面临一项巨大的挑战。要怎么将这些散乱的灵感凝聚成一个清晰且可行的论文主题？为了成功启动你的研究计划，你需要进行深入的文献回顾，并且在导师面前提出一个具有说服力的研究方向。这次挑战的目标一共有3项：一、从你的研究兴趣中凝聚出一个具体的研究问题或主题；二、完成文献回顾，了解研究领域的现状与知识空缺；三、准备清晰的论点和数据支持，设计出一份吸引导师的提案。资料搜寻的第一步，其实引文资料库不一定是首选，建议大家可以回头参考我们系列课程中的第1堂
从海量资料中搜集与筛选资料。那堂课中会有更多的小技巧可以帮上忙。那引文资料库可以有什么用处吗？第一，透过被引用数据寻找高影响力的核心内容，制作阅读清单。有海量的资料固然很好，但每篇文章在学术研究上的影响性并不等同。所以如果你的研究主题比较广泛，查出来的内容总是很多，那这时可以考虑利用被引用数据来帮助判读，找出海量内容中较核心、较关键的发表，建立出一份重要性次序的阅读清单。第二，透过引用记录查缺补漏，建立一份有发展脉络的文献地图。当我们进行了一定数量的文献阅读之后，肯定会找到几篇重要且相关性高的主要参考文献。那为了确保主题的创新性以及对过往成果的应用，这时我们可以利用引文资料库中的参考文献与被引用文献，甚至是共引以及共被引文献的功能，来扩大这个查缺补漏的范围，为所有的文献回顾建立出一份有脉络的地图。当做完上述的准备工作后，就可以进入分析阶段了。如何设计出一份能够说服导师证明这就是个好主题的研究提案？我们可以系统性的对自己做几个检查。一，我对这个主题是否已经足够了解？已经看过哪些资料？这个主题有哪些相关的分支？它值得研究吗？二，这个主题过去的研究基础。过去有谁做过相关的研究？我将会建立在什么基础上继续？接下来我要做的事情是否确认过具有足够的创新性？三，可能也会需要列出最重要的几篇参考文献，它们是什么？这些其实都是来自研究生们分享的经验，在与导师讨论论文主题时，常会因为无法提供客观的资讯，证明自己已经做过充分的准备而被教授打回票。上述的3个问题，其实除了需要大家的阅读与研究投入之外，很多也都可以从上一个步骤的引文资料库里面去做搜集，包含被引用次数可以确保你看过这个主题中最热门或最核心的发表，参考文献网络可以确保你已经做过检查，排除有议题重复的问题等等。而我们准备的越充分，就越能在最后的行动阶段中，以自信且条理清晰的方式向导师陈述我为什么选择了这个主题，有哪些文献能够支持这个主题的研究是有价值的，我做过哪些功课证明我具备继续完成这个研究的能力，并在最后得到导师的认可，完成这项重大任务。论文提案不容易，写论文不容易，好不容易写完一篇论文，要投稿也不容易。让我们进入最后一个情境模拟任务卡3，挑战投稿期刊迷宫。这个任务的名称是找到论文的最佳归宿。背景的故事，在历经数月的研究与无数夜晚的熬夜奋战后，我们终于完成研究论文啦，准备展翅高飞。然而，在递交之前，你的指导老师提出了一个终极挑战，那就是找到一个最合适的期刊来投稿。在这个任务中，我们有4项挑战目标： 1. 明确论文的核心主题和目标读者； 2. 锁定3到5本潜在的期刊，深入了解他们的目标与范畴； 3. 确保期刊投稿要求与你的论文内容一致； 4. 完成期刊推荐报告，并获得导师的最终批准。第3个任务再次回到探索阶段，期刊百百种到底要怎么挑？第一种，透过主题寻找期刊，一种直觉又被大家广为认识的方法，透过研究主题关键字的搜索，看看都是哪些期刊在收录这样主题的文章。在引文资料库中，我们可以透过来源文献查找、结果分析、出版品分析，很快速的得到想要的结果。
第二种，以人找刊。因为主题找刊会碰到一个问题，主题对了，但其实我很难判断我的文章会不会投得太高或太低。为此，讲者特别跑去咨询了中研院的学者，跟大家分享一个他找期刊的建议做法，从人出发。作为领域内的成员之一，你肯定知道一些和你研究方向相近，或是研究身份也相近的其他研究者。直接看看他都投稿哪些期刊，这些刊就是你可以最优先考虑的标的。如果想要在引文资料库中操作，可以在作者模组中找到这位学者，点选期刊产出，就会有你需要的资讯咯。在找到一些投稿备选后，我们需要进行每一本期刊的评估与比对。这边我们大致分成3个方向。1. 关注期刊的影响力是否符合你的预期，可以利用其他指标的功能，着重看收录的指标，比如说 TSSCI、THCI 或是 Scopus。影响系数，这个部分就可能会分成是5年影响系数或是2年影响系数，那依照大家的不同领域来寻找参考价值更高的选项。H-index 以及立即引用率等等。2. 比对期刊与你的论文契合度如何，比如说在这本期刊过去收录的文献中是否有类似的研究，过去投稿的著者有谁等等。那这部分的资讯我们可以透过点选手指指向的期刊产出篇数数字连结，开启结果分析功能之后来取得。最后第3项也要记得看看投稿的接受率与出版时长。虽然这部分的资讯不一定会收录在引文资料库中，但是建议大家还是可以去参考期刊的官方网站或是投稿专业的资讯。再次恭喜大家，在做了那么多前置准备与分析功课后，一定就能顺利找出希望投稿的标的们啦。最后行动阶段不要忘了，要再跟指导老师做最后的确认。虽然数据很客观，但老师的经验往往能帮我们做更好的调整与判断。以上3个任务，希望能帮助所有参与者更认识引文资料库一些。如果你还没有参与到其他的从零开始掌握资料库与 AI 工具系列课程，推荐大家务必一试。完成所有课程还可以申请完课证明哦。期待与大家在其他课程再会，拜拜。